今天把那个数据分析全部讲完哦，然后讲完之后我们就进入那个三角函数 ，OK？ 好，那上次讲到那个我们一般数据分析的标准差平均值那些东西啊，最后还有一个数据标准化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就是数据标准化，对不对？去看你到底考得好不好，就是距离平均几个标准差，那才能判断说你这一科是考得好还是不好。它是一个相对的分数，不是一个绝对的值。也就是说，你考60分不见得是考得烂嘛，搞不好你同学都考30-40分，所以那个标准化就是这个概念哈。好，所以我们上次呢，我先复习一下一个基本观念哈，标准差。好，标准差有两个公式，第一个是叫差方均根，有印象吗？差方均根。好，那个差的话是这样子 ，ASI 就是每一笔数据，差跟谁差？跟平均去做差，因为呢，那个就要算离差，对不对？差，然后呢方，对不对？平方完之后，那为什么要做平方呢？因为离差它是有正有负，如果你把离差有正有负全部把它加在一起，没有平方之前加在一起，那些离差加起来是不是会等于0？对吧？就没有什么意义嘛。所以呢，我们会先做一个平方的动作，然后呢，把这些所有的离差的平方去加起来，加起来，那就用 sigma i 从1到 n， 听懂吗？然后这个时候呢，加起来之后你要算平均，所以差方均，均是要除以看有几个，对不对？比如说我 n 个就除 n 嘛，对不对？差方均，最后因为你给它平方，当然我们最后的数字就要把它开根号，所以这叫差方均根，我们的标准差。好，那因为我们后面的那个相关系数会用到这样的观念，所以老师特别复习好，那后来老师没有再推导一次，把这个展开之后，推导出一个东西叫做平方的平均减掉平均的平方，对不对？平方的平均减掉平均的平方，那就是每一笔数据平方之后的平均，平均是不是要这样子加起来除 n， 这就是平方的平均，i 一样从1到 n， 然后减掉平均的平方，mu x。平均的平方，好，减掉平均的平方，好，然后再一起开根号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基本上这两个就是在算那个标准差，前面特别讲到这个东西好，所以上一节课呢，我们大概是讲到100页，100页，最后那个数据标准化，好。数据标准化你要特别注意就是说，如果你今天数据怎么去调整，比如说你每一笔数据比如说 x prom 这是新的数据，它把原本的数据去乘 a 倍，然后再加上一个 b， 那请问你一件事情，那 mu x 会怎么变？是不是要乘 a 倍mu x mu x prom 抱歉然后再加上 b， 也就是平均你会跟着你数据怎么变，你就跟着怎么变有没有问题？这是第一个东西然后呢，再来还有一个东西叫做那个标准差，标准差会怎么变？标准差怎么变？来 sigma x prom 来跟 sigma x， 来它只跟什么有关系？前面的什么？对，倍数就是这个系数有关系，而且这个系数一定要加什么值？一定要加绝对值，因为我们标准差有没有负的？没有，OK， 所以你要给它加一个 a 的绝对值，这样子的概念所以我们这叫数据的调整 ，OK 吗？好，那上一节课大概就是讲到这些几个重点来，那没有问题的话，我们今天就进入101页所谓的散布图就是慢慢走的散布图好，散布图它讲的是两个数据，双变量数据双变量数据，接下来要进入双变量数据在这个词之前都是所谓的单变量数据嘛。好，那双变量数据你就变成有 x 轴以及 y 轴，比如说身高跟体重，对不对？价格跟销售量类似这样的概念好，那你看一下下面有几个东西如果今天呢有一个数字越来越大，另外一个数字也跟着越来越大，这种东西就很像我们以前所谓的正相关，对不对？以前讲过正相关，那就是一个数字越来越大，另外一笔数据也跟着越大，所以它斜率是什么？斜率是正，它就越来越大，这样子，这种东西我叫正相关。那当然呢，如果今天呢你多1我多
个斜率是完全一样的情况下，那代表那些点点是不是都在同一条直线上？对不对？它完全的在同一条直线上，这种东西我们叫完全的相关。那同样的道理，如果斜率是正的，那么就完全的正相关，双变量数据。所以你看101页的第3大点的第一个图，那个就是完全正相关。你把它画一下，那当然斜率如果是负的情况下呢，那当然就是完全负相关，对不对？好，比如说销售量，跟你的售价。你的售价越来越低，你的销售量就越来越多，类似这样的概念。OK， 好，那当然下面的部分你看一下，其实你知道那条蓝色的线就是什么线？在后面，你有没有听过回归直线？有没有回归直线？其实那条蓝色的线叫回归直线，那一笔数据，我在平面上把它每一个点都点出来之后，你会看得出来它大概的一个分布趋势，对不对？以第二个来讲，相关性强跟相关性弱的差异性在那个集中性，集中度，有没有同时集中在那条线的周围？如果越靠近的话，越集中的话，那代表我们所谓的相关性就强，相关性就强。那讲到相关性强，我们就要算什么？相关系数喽，就是这个 R， 我们待会再解释一下好，所以呢，这个相关性强、相关性弱，这个是用集中度来看，好，那再来我们看第3个零相关，也就是说，如果今天有个数据越来越大，但是另外一个数据完全没有变化，那这种东西我们叫做零相关，有问题？零相关，或者是说下面有一个对称的图形，有看到那个圆形的点点点点点，最后对称出来，这是一个对称图形。那这种对称图形，我们也是所谓的零相关，或者讲说无关，这个都有一点印象好，来，那没有问题这些大概能够看得懂它的一个趋势就可以了。你往后看，来。好，范例7这个地方就是总共有5个图。来，我们看一下，他说这5个散布图哪些呈现正相关，哪些是负相关，还有哪一些是零相关。那正相关一看就知道的是1、3、4，对不对？好，其中第一个是完全的正相关，听懂吗？好，那第3个跟第4个也是正相关，只是第4个的相关性比第3个来得强，对不对？好，就这样来看。那第2个图它是完全的负相关，因为点点都在同一条直线上，你自己把它写上去，完全负相关。好，那第5个图它就是一个什么零，零相关，或者写无关也都 OK， OK。大概这样看这个蛮简单的。那再来右手边那一个演练题，你可以自己把它写起来。他说，下面5个散布图依照相关系数的大小，请你排出它的一个顺序，由大到小排顺序。好，最大的当然是 R 几 ，R1， 因为它是完全正相关。完全正相关，先在这里先讲一下，这个叫做相关系数。对于一个图来讲相关系数的大小，它会介于1跟负1之间，如果今天是完全正相关的话，就会有等号等于1，完全正相关，听得懂意思吗？然后呢，如果今天是完全负相关，就是负1，那相关系数它会介于1跟负1之间，听懂意思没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 R1 的部分，它很明显的相关系数就是1嘛，所以它当然是最大，你自己在旁边写上这一个东西好，介于1跟负1之间。然后呢，再来正相关的，我们先看正相关的还有 R2，R2 也是一个正相关，所以它的相关系数第2大，R1 大于 R2。好，那再来呢，负相关是第 R3 跟 R4是负相关，可是小心有一个人是零相关，那就是第5个图，那个相关系数是等于0，R 等于0，好，所以呢，基本上第5个图反而是第3大，有问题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来你看一下第3个 R3 跟 R4。R3 是负1，R3 是负1，所以它一定是最小，所以接下来就是 R4，以及最后 R3，那大小顺序就长这样子 ，OK 吗？这个题目就这样来看，相关系数大小关系如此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这散布图蛮简单的一个想法，就这样来看。
你可以理解那个相关的概念，好，那个相关就是说，我这个数据变化跟这个数据变化到底有没有很强烈的关联性？好，比如说你长高1公分就会长胖1公斤，好，还是说不一定？好，类似这样的概念，所以他强调这些东西，哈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真的要去所谓的相关系数，我把它算出来，到底它的相关性强不强？我们可以去算的。好，以下面来讲，主题6在讲的所谓的相关系数，来，相关系数就是那我们先来看一下黑板这里好了，来，请看这里，老师已经把它写在这里，好吗？现在呢，相关系数它所讲的一个概念是这样子，我2个数据是不是可以去做标准化，对不对？这是2个标准化之后的数据，那相关系数就是利用这2个标准化之后的数据去相乘，相乘之后除上个数，当然它是从 i 等于1到 n 嘛，慢慢去乘起来，然后呢，最后加起来除上 n， 再算一个平均的概念，所以 r 的部分呢，它就会介于-1到1之间，那利用这样的一个想法，我们就开始来推导喽。来，你看一下 ，xi 的 prom 是等于 sigma x 分之 xi 减 mu x， 有问题？好，所以我把这2个东西全部都带下来，那就变成这样子喽 ，OK 吗？好，那你看一下那个 n， 我一样放在这里，然后那个 sigma x 跟 sigma y 它在分母，所以我就把它丢下来了。那上面是不是剩下这2坨？对不对？好，这里是要从 i 等于1到 n。OK 吗？这是相关系数的一个算法。OK， 那我知道这个推导公式，你们有空的时候在这里慢慢去推导，但是你重点是要会用就好了。来，那sigma x 就是我们刚刚讲的所谓的标准差嘛。标准差有2个公式，还记得吗？我刚刚写在那边。好，差方均根或者是平方的平均减掉平均的平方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在这个地方呢，相关系数有2种方式。第一种呢，我先介绍一下是这个，一直到这里请看一下这里，我这里用所谓的差方均根，有没有看到 sigma x 就是这一坨嘛？这个就是 sigma x， 对不对？差方均根，那这一坨 sigma y 在这里，看懂没有？那上面都没有变哦，上面还是完全一模一样的。那再来呢？因为外面有一个 n， 对不对？n 丢到根号里面去会变成什么 ？n 平方，对不对？那 n 平方，请注意看，n 平方在根号里面，那因为呢，这里有一个 n 分之1，这里有一个 n 分之1，所以刚好把这2个 n 分之1怎么样？消掉喽，把这个 n 丢进去，就可以把这2个 n 分之1、n 分之1约分掉 ，OK 吗？好，然后呢，接下来下面这一个 sigma x 就只剩下这一坨而已，它就不是 sigma x 了，因为那个 n 丢进去把这2个消掉了，有没有问题？好 ，OK 吗？好，所以最后公式就变成这一个，分之它。那当然这一个东西你要去背它，其实可以，但是呢，我们上次在1年级最后的时候，我是跟你讲说，其实算这种相关系数的题目，就是画一个表格出来，总共几个？7格，所以这种东西叫7格法，7格。这个是其实听起来好像很厉害，其实没有，就是7个格子画一画之后呢，就把数字丢进去就好了。好，那其中呢，待会我会教着你们画一题，然后呢，我就把第5格、第6格、第7格这样写上去，你就知道说，待会呢第6格跟第7格答案要放在这里，而且要开根号，不要忘记开根号这里。好，那顾名思义，第6格的数字就是在算这一个。看得懂吗？好，差方有没有问题？在算差方。那第7格当然也是在算这个 y 的差方，有没有问题 ？OK 吗？好，而且是要把它总和加起来要总和加起来。那第5格在算什么？算2个人相减，离差有没有看到？离差相乘之后，然后一样 i 从1到 n， 把它全部加起来，这叫做第5格。所以我们用利用7格法，利用7格法去算相关系数，这个题目我们待会来介绍一下。那当然，除了这种第一种相关系数的算法之外，有些题目它是利用公式去解的，利用公式去解。那种公式不是就给你数据，它不是给你数据，刚好这一本书里面没有这种题型，所以这个题目呢，我没有办法找来搭配练习，那没有关系，我还是先把这个公式稍微介绍一下，请看一下，这是第一种这边是第一种相关系数的算法第一种。好，然后呢，你看一下这第一种课本的题目上面103页这里你把这一个其中，等一下
这里框起来，就这里，就这个而已，就框起来，哦，就是老师黑板写的这个，哦，框起来，你旁边就写一个7格法就好了，好不好？哦。然后它的后面那个公式整个把它打叉叉，我觉得这个记法没有很好记，哦，我觉得这个记法没有很好记，哦。好，所以那个后面那个把它打叉叉，然后我提供另外一个给你，哈，你可以写在它的后面，好，就是把它替换掉。来，请看这里，这个地方也是一样哦，从我们一开始相关系数的想法在这里嘛，对不对？那我刚刚是把这个 n 丢到里面去，把这个 n 分之一消掉，哦，所以构成5、6、7公式嘛。然后，但是如果我现在把 n 分之一丢到上面去哦，那下面就很单纯的只剩下2个人的标准差。那这个地方呢，我会用另外一个标准差公式，叫做平方的平均减掉平均的平方。哦，这一坨就是所谓的 sigma x， 可以吗？哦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呢，这一坨叫做 sigma y。OK， 好，这一坨叫 sigma y。那分子的部分呢，我先讲，因为在上面这个地方，我可以做分配率把它乘开哦。要不要把那个步骤解一下？好吧，我写一次给你看，这擦掉了哦。好，然后就会变成下面那个东西。那我把上面那个稍微推导一下给你看一下哦。现在还有时间慢慢推，暑假快到了，那时候就是直接上哦。暑期在上冲刺班的课的时候，应该不太会慢慢推这种东西哦。那我先写上面那个 n 分之一是个嘛 ，xi 减掉 μx 好，乘上 yi 好减掉 μy。OK， 这东西我们先来看一下怎么去把它拆开变成上面这一坨哦。来，第一个 n 分之一我先把它留着，好。然后呢，拆开的时候，这个 xi 乘上 yi， 好 ，xi 乘上 yi， 这是第一个。但是要记得它有sigma，所以是从 i 乘1到 n， 好。那同样道理呢，这里 xi 乘上 μyi， 所以就是减掉 sigma， 好 ，xi， 然后呢 μy 有没有问题？好，再加上哦，抱歉，这里是减哦，负正的负，减掉 sigma。这里就是 yi μx，OK 吗？好，然后再来负得正，这个嘛，然后呢 μx 以及 μy， 好，这个时候呢，全部把它展开就变成这样子，看得懂吗？好，那我那个 i 从1到 n 我都先暂时不写了哈。来，那现在外面有一个 n 分之一，我把它乘进来哦，好，乘进来，所以它就变成 n 分之一的 sigma xi yi， 好，第一项就变成这样子。好，那再来，请问你一件事情哦，哎，这个在算什么？先告诉我 xi， 然后 i 从1到 n 全部加起来，它在算什么 ？x 数据的总和，对不对 ？x1 加 x2 加 x3 加 x4， 一直加到 xn， 所以它是在算 x 数据的总和。那请问你一件事情，总和我把 n 分之一乘进来，代表说这些总和如果除个数，其实它就是谁？谁的平均？μx 的平均，有没有问题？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那这里刚才有个 μy， 对于这个 i 来讲，它是一个常数，所以这一项把 n 分之一乘进来就变成这样子 ，OK 吗？同样的道理，来，请问你这一坨在算什么？是不是 y 的总和？好 ，i 从1到 n， 那当然从 y1、y2、y3 一直加到 yn， 这是 y 的总和。那一样，我把 n 分之一除进来，好，乘进来就除 n， 那也是在算平均，就是 μ 谁？μ y， 那 μ y 乘 μ x， 哎，又有一个 μ x μ y 哦，听懂意思没有？好，一样的道理，这里 i 从1到 n。请问你这2个人对这个集合，抱歉，对这个sigma来讲，它是一个常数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是会产生一个 n， 对不对？产生一个 n， 那这个 n 分之一乘进来，跟那个 n 是刚好约分掉，所以最后只剩下加上 μx 以及 μy，OK 吗？这个推导过程是这样子，然后最后呢，请看一下这里，减一个加一个，所以这个呢消掉。只剩下这一坨，有没有看到？这在哪里？就在分子的部分。
好，所以呢，我比较倾向于你去背这样的一个公式哦。这个东西比较好记，而且那个题目一出来的时候就可以计算。它都是平方项，哦，它都是平方项，两个相乘嘛，两个相乘啊，就这样记。不要忘记这个前面有个 n+1，就这样就好了。好，所以我比较喜欢你去记这个公式。那当然，这个题目里面我们没有，所以没有办法去跟你讲说这个公式好用在哪里哈。你们可以回去稍微看一下，翻一下以前那个一下最后一次，里面会有这种题型哦。好，来，那相关系数懂了之后呢，我们真的来找个几题来算了。来，我写到这里来啊。好，就是下面的范例8，好，范例8。你们先跟着我画的一个格子哈，来就这样子，7格嘛。好，第一格叫 xi， 好，第二格叫做 yi， 好，第三格叫做 xi 减 mu x， 好，第四个叫做 yi 减 mu y， 对不对？好了，那边我要擦掉了哦，所以呢会用到。来，好，我只留最后一行这个东西给你看，好留着。好，这是相关系数的算法。好，那再来呢，第1、2、3、4，第5格。第5格就是把这两坨相乘。好，第3格跟第4格相乘，所以就是 xi 减 mu x， 好，乘上 yi 减 mu y， 好，再来，这是第5格，有没有？第5格在这里分时的部分，不要忘记了哈。好，那接下来第6格的部分就是一样哈，第6格的部分就是这个人的平方，所以是 xi 减掉 mu x 的平方，好，再来是。第7格 yi 减掉 mu y 的括弧平方。好，所以呢，你最后会总共会有7格，有看到没有？好，就7格。7个就是这7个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题目讲的东西哦。他讲哦 ，x 的部分是英文成绩，数学成绩是 y， 然后呢，我们就按照顺序把它写出来吧。来。第一个 x 的部分，第一个数据是45，再来是65，再来是85，再来是85，以及最后是95。好。好，这里我们必须擦掉了哦。好，只剩下这一个 ，r 等于根号6乘7分之5，好，5、6、7公式，好不好？第5个、第6个、第7个。好，那现在呢 ，y 的部分也是一样，哈，这里是45，这里是40，好，然后这里是45、55以及65，好，就这样子。当然，最后一个这个地方我们要写总和，好，合计，总和起来，哈。来，以这一个来讲的话呢 ，x 最后全部加起来是375，375 ，OK 吗？然后呢，这个是250 ，yi 是250，好，它是总和。好，各位同学，第5格在哪里？第5格指的就是这个哦，这是第5格哦，这是第6格哦，这是第7格哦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5、6、7指的就是那3格 ，OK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一个一个来算了。但是你在算这一格的时候，是不是应该要把什么算出来？平均，对不对？因为它是 mu x， 所以我们从这里375除上245，375除上5等于多少
75，好，所以第一个 mu x 老师今天写在这里75，然后呢 mu y 一样写在这里，等于多少？50，对，好 ，OK。有问题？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是利用这个 xi 减 mu x 45减75是不是负30？对不对？好，然后一样，这个减掉75负10，然后85减掉75 10，85减掉75 10，来这里是20，好，所以这个全部加起来刚好等于多少？0，对不对？一定是0，为什么？因为这在算什么差？离差、离均差。我前面有讲过，离均差如果你全部把它加起来，一定是多少？0。所以你如果加起来不是0，代表你有算错哦，要小心哦。好，那再来一样的道理，来这个地方一样是通通减 mu y 哦，来，所以45减50负5，来40减50负10，来这里45也是负5，55减50是正5，来以及65减50是15，来一样加起来是刚好0，有问题？好，这都没有什么问题。好了，接下来呢，这两个是两两相乘，两两相乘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就是这个乘这个是150，好，这个乘这个是100，好，这乘负50，这是50，好，这里是多少？300，对不对 ？OK 吗？好，那我们现在把这一串全部加起来，好，加起来的部分等于多少？来，这个是550，对，550。然后呢，这个地方也是哦 ，xi 减掉 mu x 的跨弧平方，所以是这个人的平方，所以是900，对不对？好，900。好，那负10的平方100，10的平方100，这里是100，这里是400，所以最后加起来等于多少？来1600，对不对？1600。以及最后一行，好，这个东西也是一样哦。来，负5的平方25，100，25，然后这里是5的平方也是25，那15的平方225，所以最后加起来等于多少？400，对。好，你们先把这几个全部写好，我等你们，好，等你们。这等你们一下哦。这个公式我看我待会补充一个题目给你看哦，因为我觉得既然讲哦，就让你知道说它为什么这样算哦。你们先把这个写完。相关系数其实没有很难哦，但是你坦白讲，太久没用一定会忘记，真的哦，太久没用一定是忘记的。那你只要现在懂得每一步骤是怎么来的，然后趁你懂的时候把它写清楚一点点。好，下次复习的时候一看就比较减少时间，啊，不需要再花时间去理解它。啊，这是数学上你就要这样特别注意。好了吗？好，等你一下，那我先出这一题哈，慢慢写哈，写漂亮一点。
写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5、6、7公式哈。我再讲一次哦，7跟法你要其实比较重点的是你要记住它的顺序问题。好，你要记住哦，第5格上面一定是2个离差相乘，你就这样记它就好了。好，所以2个离差相乘一定在分母。好，因为有些同学在最后的时候他会把这几个后面3格的顺序搞颠倒，也有可能。那你就不要一直硬记说是5、6、7哦。我记得我以前教的时候，也有可能这样教5、6、7，对不对？那这时候就是把这一格当成是最后一格，听得懂意思吗？好，所以那个格数你要特别注意它的顺序问题哈。好，那现在很简单，从这样的一个表格里面来呢，我们刚刚相关系数检查到最后是等于这个公式而已，所以我们就把数字带进来。好，所以相关系数 R 就等于7格法。好，来。第5格再分子，好，记得再分子，它就是550，就这么单纯，好，就放上去。然后呢，下面的部分呢很简单，6跟72个相乘，所以是1600乘上400，对不对？答案就出来了。那你可以开出来就直接开。来，以下面来讲的话，1600开出来是等于多少？40，对不对？40乘上这个400开出去等于多少？20，对，20。好，那上面还有一个550，所以答案就出来了哈，就是等于800，好，800分是550，所以最后的结果是等于多少？0.6875，好，0.6875 ，OK， 这个是一个正相关，对不对？哦，这是一个正相关。当然相关你还可以分高度、中度跟低度相关嘛，对不对？分3等份来分，哦，这个比较倾向于哪一个相关？中等的相关，中度相关，好，0.6875，好，0.6875，这有没有问题？这个非常简单哦。那隔壁那一题的部分呢，你可以再花时间，好香，好来，奇怪，怎么一直闻到一个炒菜的味道？来，右手边那一题其实就是所谓的你一样把这些数据弄上去，格子弄完之后，你就可以去找相关系数等于多少，最后把那个 K 找出来。这个题目应该不需要再花太多时间做了。好，来，你们先看一下黑板这里哈。这一题是我拿以前的课本里面出的题目，这种题型是否你如果这个用7格法有办法做相关系数吗？完全不行啊！它给的数据完全不是所谓的7格法的，每一笔数据都知道。所以像这种题目的话，你就没有办法用那个5、6、7公式，你就变成要用这样的一个相关系数的公式。那你记住一件事情哦，在这个里面呢，分母就是2个人的标准差，所以这里会有一个这个平方的平均，对不对？平方的平均，基谱有没有给我？有啊，有没有看到？在这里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呢，这里解掉平均的平方，可是平均它没有给我，没有关系，因为这题告诉我总共有几个数据，来，我都写错了因为是10个第一个有写10，后面没写10，那就是 i 从1到10 ，i 从1到10，OK 吗？所以它会有10笔数据。那给你10笔数据的时候，告诉你这个270是什么东西？总和。所以请问你 μx 是不是等于270再除上10？所以它的平均是27。所以这个题目差别在这里，你这个要自己算同样道理 μy 是不是也可以算？来 μy 这里有一个 yi。i 从1到10，所以它的总和360，那它的平均就是等于36，对不对？所以这2个东西呢，来，这个有了，那接下来看一下 yi 的平方有没有 ？yi 的平方有，在这里，可以吗？所以是13185，所以待会带进去。那 μy 的平方的部分，然后就在这里 ，μy 36的平方，待会带进去。那再来我们检查一下分子的部分。好，分子的部分这里有一个这一图，来。2相乘，那就是 xi 乘上 yi， 那这里一定会有给你所以9864，9864。那最后这2个呢，来 μx 乘上 μy 有啊，在这里27乘上36，所以万事俱备，只欠计算有没有问题所以我们就剩下的这带进去算而已OK 吗？记得这里出现的1/2不用担心，因为10笔数据，当然就是1/10OK， 所以以这题来讲，它的相关系数，我们就把它带进来R 就等于开始喽。来，第一个根号
n 分之一，好，10分之一。那 sigma xi 的平方在这里7434，好，乘上7434。好，那减掉 mu x 的平方，减掉27的平方。OK 吗？这是第一个，好，没问题。那后面的部分一样，好，乘上后面那一坨，来，一样是10分之一，乘上 mu 抱歉 sigma yi 的平方13185，好记，好来，那先减掉36的平方，有问题？哎，抱歉哦，下面这个地方太浅，你如果看不懂，你再跟我讲一下，有没有哪里看不清楚？嘉宏有没有哪里看不到？没事。可以哈，可以哈。看不清楚他没关系，但是不能看不清楚我的脸，好不好？所以这个东西 OK 吗？哦，写完之后呢，上面的部分一样哦，那一坨就在这里哈。来，两两相乘9864，所以它一样前面有个10分之一，不要忘记了哦，10分之一乘上9864，对吧？好，那减掉 mu x 乘上 mu y，27乘上36。OK， 我觉得这种题型不可能在学测里面去，这个计算太麻烦了哈，所以应该是不太会出现这种，可能会出现的话就是反面的做法，比如说要算其中某一项，好。这个会考吗？这个机会也可能会考，但是它的一个方式比较基本观念一点点哈。数学那个有考过哦，反面考法吗？数据很简单。对啊，但是数据比较简单一点点，对。啊，这就是出的比较丑一点的数字 ，OK。所以你这个还是要把它记起来哦。我再教你记一次，你就记得分母是谁，标准差就好了。好，标准差你就记得有两种。好，第一种叫平方的平均减掉平均的平方。好，那这个刚好就用那一个。好，那分子的部分呢，你就记住哦。你有没有发现这里的每一项都是两两相乘？比如说这个 xi 的平方，就 xi 乘 xi。啊 ，mu 也可以乘 mu 也可以是 yi 乘 yi，mu y 乘 mu y。那这里也是 xi 乘两个不一样相乘，两个不一样相乘，可以吗？就这样记起来哈。好，所以呢，最后的答案我点好这个。答案是等于0.8，好，0.8，好，0.8。OK， 好，就这样子。所以相关系数这两大题这样讲完之后呢，大概就可以理解了哈。那记住一件事情，如果是完全正相关的，它的相关系数是1；那完全负相关的就是-1，好。OK， 那基本上相关系数都介于这两个数字之间而已。好了，那这我先擦掉了哈。七个法其实你就自己再花时间把另外一题给算完哈。好，来，没有问题的话，你看到103页的最后一个重点，还不用翻哦。相关系数的性质，在这个地方稍微看一下，又开始做数据调整了，听懂我意思吗？数据调整在这个地方蛮重要的。那如果今天数据去做调整，那调整完之后，我的相关系数会不会改变？就是在问这个东西 ，OK 吗？那老师推导一次，你先看一下课本。他说，假如今天有两笔数据，x 跟 y R 是 x 跟 y 的一个相关系数，然后呢，现在有一个 x prom， 它就等于 ax 加上 b，y prom 就等于 cy 加上 d。好，那新的相关系数叫 r prom。那这个 r prom 跟原本的相关系数，它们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关系呢？其实你自己看一下负 r prom 等于 r， 只有这两种现象而已，要么是变成负的，要么是一样，要么是变成负的，要么是一样。好，来那个我刚刚写颠倒，没关系，我把它换过来好了让你跟课本一样。好，如果今天相关系数一样的情形下，它是什么样的情形才会变成相关系数一样？来，前面这两个
A 跟 C， 重点在它们两个而已啦，倍数的这个数字。如果今天 A 跟 C 相乘大于0，其实写相乘大于0会有点不知所措，不知道写什么哈。但是写同号更清楚哈。所谓的同号就是说同为正或同为负，那当然两个相乘起来就是正的，对不对？这个时候相关系数就不会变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好，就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如果今天是 A 跟 C 相乘小于0，那代表是1号。如果我在做数据调整的时候，有一个变成负的，那我当然相关系数就变成负相关了，听懂我意思吗？啊，就会跟它颠倒，本来正相关就变成负相关 ，OK 吗？啊，但是那个趋势还是一样的。好，证明是给你看好，好 ，OK， 本来的相关系数哈，你知道怎么算？那我们新的相关系数来看一下 ，R 的 prom。还记得这个 n 分之一，然后那个 n 乘进去是不见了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它变成 sigma， 对不对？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呢后面是也一样，根号的 sigma yi from 减掉 mu y from，OK， 好，这个是经过数据调整之后的相关系数嘛？你再自己看一下，我们本来的相关系数是不是长成没有 from 的样子，对不对？好，那现在呢？如果我今天每一笔数据去做调整的时候，来这个 xi prom 是不是调整成 ax？ 好 ，x 调整成 a 乘 a 倍加 b 就变成新的 x prom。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哦，那平均值嘞 ，mu x prom 才讲完的 ，a 倍的 mu x 加 b 是不是跟着怎么变就怎么变？好，同样道理，这个 mu y。prom 也是等于 c 倍的 mu y 再加上 d， 也就是说数据你怎么调整，你的平均值就跟着怎么调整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把新的东西给它丢进来，来，请看一下这里。来，以上面来讲，哦，这个需要稍微长一点点的哈。好，对于上面来讲 sigma xi prom 它其实就是 axi 加 b， 对不对？可以吗？好，然后去减掉 mu x prom， 去减掉来 抱歉 a 倍的 mu x 加 b， 可以吗？好，这是第一个部分。然后后面这里也是一样哦，来 yi prom 是不是改成 cy 加 d？那后面的部分哈，那个 mu y prom 它是不是也是改成来 c mu y 加 d 加 d 好，就这样子哈，所以数据调整变这样。那分母的部分我们再写一次哈，来根号的西格玛，好，这里也是一样哦，老师写中括号 axi 加 b。减掉 a mu x 加 b， 好，记住这个是中括号外面有一个平方，我把平方用黄色的笔写一下，好，提醒你不要忘记这个东西。好，乘上后面的，来，请看这里，这里的调整也是一样，好，来 c 格玛 yi 是变成多少 ？cy 加 d， 好，减掉 c mu y 加 d。好，一样是外面有一个平方。这个推导在以前的高一下的时候有认真的推导过一次，可是那时候你一定是不会在意它的哦。那现在我先再讲一次，你大概可以理解一下哦。好，来我们看一下这个数据呢，我们最后把它化简一下。注意看，能够消掉的我们就先消掉。以这个来讲。这个中括号里面，这里是不是有个加 b， 减掉这里有一个加 b 嘛？所以这个 bb 是不是可以消掉的？对不对？同样道理，后面这里 dd 是不是也消掉了 ？OK 吗？然后下面这个地方，来
这边有个加 b 减掉加 b， 所以这个 b 其实都消掉了 ，OK， 然后这个 d 也是消掉了，所以呢，你在做数据调整的时候，你的相关系数跟后面那个加 b 加 d 是完全没有关系的，听懂意思吗？因为在这个地方就全部消掉了。好，它只留下谁？留下 A 跟 C 嘛，有没有看到？哦，你 A 跟 C。好，那各位同学你看一下，对于分子的部分，请问你这里是不是有一个 AXI 减掉 A mu x， 两个人都有 A， 可以把 A 干嘛？提出去，对不对？同样道理，后面这里有一个 CY 减掉 C mu y， 两个人都有 C， 一样可以把 C 提出去啊，因为它是对于这个西格玛来讲，它是一个常数，所以呢，我这里就变成这样子喽。来，西格玛，我把 A 跟 C 都提出去，看懂没有？好，来特别写黄色的好了。好 ，A 跟 C 都提出去了，那后面的剩下谁？还是一样啊。来，剩下 xi 减掉 mu x， 有没有 ？xi 减掉 mu x， 然后再乘上 yi 减掉 mu y， 有没有问题？分子就处理好了。那接下来看一下分母，来，一样，这里有一个 AXI 减掉 A mu x， 所以呢都有 A， 一样提出去。可是提出去的时候呢，不要忘记外面有个什么平方，所以这个平方是不是可以写到呢？写到哪里？写到这里来，听懂吗？来，所以我就直接这样写，写一起喽。好，我把两个根号写一起，来。A 平方拿出去了，同样道理，后面这里是不是有个 C， 还有一个 C， 有平方提出去，所以呢 C 平方留在这里。好，那剩下的部分呢，来继续写 ，C 格玛，好 ，AXI 减掉 mu x 的括弧平方，好，乘上 C 格玛 ，YI 减掉 mu y 的括弧平方，就这样子。好，那我问你一件事情啊。最后，这个这一坨是谁？这一坨是不是一开始数据的相关系数？你自己看一下哦，这个就是一开始 x 的相关系数，这一坨就是相关系数 r， 最原始的。好，那各位同学，现在外面有一个 AC 在这里。好，那下面有一个 a 平方 c 平方。可是它有开根号出去，请问你 a 平方跟 c 平方开根号出去之后，是不是要变成 ac？ 可是我问你一件事情，平方开根号要加什么值？对，所以要加绝对值，这个最重要的地方在这里。那你加绝对值之后呢，来后面乘上这个新的本来的那个相关系数，这叫 r prom， 对不起，所以 r prom 就会等于这样子。那请问你一件事情。是不是跟一开始的那个 A 跟 C 同号异号有关系？如果今天呢，请注意看哦 ，AC 同号，那下面一定正的没有关系嘛，这不用理它，一定正的。那上面如果同号乘起来是变正的，啊，这个跟这个是不是约分，就变成正一。所以同号的情况下，新的相关系数就跟原本相关系数一样。可是如果今天是异号，那这里是变成负的，那下面是正的。所以一正一负约分完是不是剩负一？所以是不是变成负的相关系数？听懂意思没有？这个东西老师花了5分钟证明给你看，好，就这样子。那以前听不懂，我希望你这次可以把它吸收起来，好不好？好，所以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后面的题型。OK 吗？好。我记得你国一应该会有这一题，然后你自己去稍微看一下。好，我先用一个简单的题型哈，就是演练题型。我们先讲演练好了。来，演练题型它是这样子，本来的相关系数 r(x,y) 哈，它的相关系数是0.56。好，然后呢，现在调整，好，数据调整 ，x prom 等于100，x 加上60，y prom 呢，它等于-50y， 再减掉30。他问你新的相关系数 r prom xy 的相关系数新的，请问你这个新的相关系数跟原本的相关系数，只要看哪里就好了？是不是要看这里？跟这里，后面这个60跟50根本30根本不用看它，对不对？
哦，这就是所谓的 A， 这就是所谓的 C， 所以这两个叫做异号。异号的情形之下，我新的相关系数是不是要多一个负号在这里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就等于负的0.56，结果证明了全部这样那么多的一个步骤，最后只有这样子看而已。哦，所以你要先懂原理了，就大概这样子而已。相关系数就在玩这个。好，那再来我们再看一下90年学测题，这一题也差不多意思哦。W 等于7倍的24减 x， 好，这叫 W 跟 x 的一个相关系数哈。好，我们看一下这第9题，我把这里推导的过程先擦掉一部分哦。OK 吗？这里擦掉了哦。好，以这题来讲的话呢，他说现在有一个 W 好等于7乘上24减掉 x。好，这是调整系数的一个方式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代表每个高中生平均每周花在研读数学以外的时间。然后呢，另外代表每个高中生学数学学科的测验的一个成绩。他的意思就是说，这个东西跟这个有没有相关性呢？好，然后呢，假设 x y 的相关系数是 r x y， 这是原本的。那请问你 W 跟 Y 的相关系数为 R W Y， 则请问你这两个之间有什么关系？好，请看这里。其实这东西我先把它稍微展开一下7负7x 可以吗？然后呢，这7是28，7、24、168。好，那现在我先讲，你写这个 W， 有些同学会看不懂它的意思，我干脆把它改成这样子好不好？可以吗？我把这个改成这样 ，x brown， 听懂意思没有？这是原本的数据，然后这是新的数据，所以它数据调整靠这样子。好，那现在呢 y 的部分它没有调整，所以请看一下这里 ，y brown， 它是不是要等于1倍的 y 再加谁？它没有调整 ，y 没有做调整，0有没有问题？看懂没有？这题就这样子而已，关键在这里。那接下来，请问你新的本来的这个r 的 x 跟 y 的相关系数长这样子，那请问你新的 w 跟 y，w 跟 y 其实就是所谓的 x prom 跟 y prom， 对不对？是不是看这里？好，那你自己看一下哦。来，我们的 A 跟 C 分别是一个是负7，一个是1，是不是异号？所以这两个人的关系是什么？差一个负号，有问题。所以呢，它就会等于负的 r x prom y prom。那我现在这是自己用成自己看得懂的一个符号，但是你可以把它变回来嘛。好，把它变回来，所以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哦。负的 r。x brown 其实就是刚刚的所谓的 w， 对不对？那 y brown 其实跟一开始的 y 是一样的意思，因为 y 的部分它没有做数据调整，所以是 y。所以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是差一个负号。OK 吗？好，所以答案是5，可以吗？好，这个是我们的相关系数。老师花了1个小时的时间讲解。你待会如果有问题的话，赶快来问。我们先休息10分钟，最后还有一个所谓的回归线，只剩下2题就结束了。